小叶，你觉得这有可能吗？不知道。如果是那样，我们俩可就是姐弟啊。不，秋林，你不要说了，你不要说了。但愿一切都不是事实。我好冷。我宁愿去死，我也不要做你姐姐。我也是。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该怎么办？你敢不敢跟我去个地方？那一个或许让我们上天堂，或者是下地狱的地方。我跟你去。英子，建国在外头啊，都待了半天了。他走了以后没回来找你啊，肯定有他的难处。不管是什么结果，我们都不要彼此怨恨，好吗？你的意思是要我们坦然面对？是喜或是悲，都是上苍赐给我们的。小叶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Thank you.
英子，来了，屋里坐吧。不了，我想在这儿跟你说几句话。 说吧，英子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一句对不起对你来讲是太轻了，可我还是要说，英子，我别说了，你能来看我，我已经非常感谢了。 还说什么对得起对不起的？我现在非常好，有妈疼，有儿孝顺，我很知足。已经很晚了，回去休息吧。 英子，英子，三十年了，我没想到你还在等着我。你知道吗？当我也来到这里的时候。 我这心里头非常非常的复杂，这里的一草一木都勾起我很多回忆，我真不知道我自己该怎么办好。 这次来有件事情想弄清楚。你知道小燕和秋离好了，要结婚了。可是小燕，你想问什么？我知道，小燕不是你的孩子。哦，哎呀，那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哎，英子，小燕呢？她已经回杭州了。 建国，本来我是不同意他们俩婚事的，原因你知道。是，我知道。你不愿让小燕走你的老路，英子，小燕和秋离是真心相爱的，这一点我向你保证。当年你也是这么说的。 建国，我想了一宿，我想通了。秋离是个好小伙子，他能给燕儿带来幸福。你回杭州就告诉他们，这桩婚事我同意了。哎，英子，那结婚你会去吗？
你希望我去吗？我不去了，太远了。我真希望就这样死去，好永远留住这个美好的瞬间。那一定很美好。你知道吗？当医生把化验报告单递在我手里的时候，我就像一个等待判刑的罪犯，我手都在发抖。我也是，我就像有一根针一直在扎我的心脏，好疼啊。我有时候都开始怨恨我爸爸。不要，邱伯伯他是个好人。现在好了，你看天多蓝呢。小燕，你怎么了？想我妈妈。谢天谢地！妈，我帮他说什么呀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！哎呦妈，什么不是的？你说明白点儿！哎呀，你爸他说了，小妍跟他没有任何关系，真没有啊？没有，是英子亲口跟他说的。哎呦，太好了，妈，给哥哥打电话。你委屈了自个儿了，建国这孩子把我闺女可坑苦了。英子，你是娘的闺女啊，娘最清楚了。到了啊，你还是会答应的。秋离这孩子是挺好的，娘看着都心疼。妈，
哎，给燕儿准备嫁妆吧。嫁人？你嫁给谁呀？啊，是单位一个同事。记者啊？是一司机啊，司机？哪个司机啊？是那个司机，他还有脸跟你提结婚呢？啊，妈，你先听我说，你别激动。梅玲，这个事儿爸爸也不同意，随良这个人是不能嫁给他的。女儿啊，你别把自己不当人呐，这世界上的男人死绝了，你也不能嫁他呀。哎呀，这事儿我已经决定了。再说了，这是我自己的事儿，我只是跟你们说一声。你要是非嫁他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女儿。哎妈，你怎么连这种话都说得出来的了？你看我做不做得出？秀儿，你别生气，有话跟孩子好好说呀。爸，这两天我就把那个人带回来给你看一眼啊。你敢？你想都别想！你看我敢不敢？梅林，你别着急，跟妈妈好好说。有什么好说的呀？你让他滚！这话可是你说的，我说的，就是我说的，给我滚！让他滚！梅林，你这不是逼孩子吗？这是，哎呀，哎呦！梅林，你等等。干嘛？我有事要跟你谈。是想告诉我你结婚了吗？那就不必了。我要跟你谈你跟随亮的事情。有必要吗？如果你觉得没必要的话，那就不用谈了。够了。你这是拿自己开玩笑。你跟随亮，亏你想不出。这不就是你想看到的吗？我希望你能幸福。我嫁给随亮就不幸福了。我觉得你现在被冲昏头脑，丧失理智了。这都给你逼的。我不嫁给随亮，我还有路可以走吗？至少随亮是爱我的，他会对我好，他在乎我的感受。秋离，别人劝我都情有可原，唯有你，你没有资格。我知道。我是没有资格，可你也不能拿自己的事情开玩笑吧？婚姻是大事，你别给自己以后的生活留下很多隐患。哪一桩婚姻没有隐患？你能保证你和应小燕就没有隐患吗？我看你们的问题比我们大多了。你现在应该高兴才对。其实我嫁给任何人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这块绊脚石终于走了。梅林，对不起。这个话你已经说完了。你又替我爸妈来向我兴师问罪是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这样，我就知道。好，那我们就开门见山吧。你确定要嫁给那个司机吗？那还用问吗？不问你，我找你来干什么？哎，你知道吗？你把妈气得够呛。我不是故意想气她的，我还想跟她解释呢。她还没等我话说完，她就激动起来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我说你就不能静下心来吗？你想想这件事合不合适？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合适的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别管我的事儿了，你想想你自己的事儿吧。说来说去就这几句话，你不会说别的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哎，我们就不能好好聊聊吗？你找我聊也没用。哎哎，这样，你找随亮，就那司机，你找他去聊。我找他？
啊，你找他聊一聊，顺便你了解一下他是什么人啊。行，我看行。行了啊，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哈。你这不是给我整不自在吗？你别跟我那么多废话，去还是不去？我去可以，但是我肯定心跳加速，腿发软。你就给我准备担架和救心丸。哎，你去怎么了？啊，我们家会吃了你啊！你陪我去又怎么了？你就陪着我。我不陪，你们男人之间的事儿，我待着干嘛呀？我告诉你啊，要是你去，你谈妥了，我就嫁给你。那谈不妥呢？谈不妥啊，那别再来找我呀。够狠，够意思，非得把我逼上刀山，是不是？哎，行，算了，我也懒得求你。大老爷们儿这点事儿怕什么呀？不就小舅子吗？还能吃了我？我连老虎屁股都摸过了，我还怕狮子？装什么呢？但是说定了，我搞定你哥，你就是我的。他们两个男人谈崩了。你呀，是太小看随良。我告诉你，这两个人谈话，我哥肯定输，这是注定的，你信我。毫无道理的自信。你呀，不是在关心我和随良呢，你在关心我哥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哥不是大明星，再说我也不是追星族啊。哦，是这样，那我就放心了。那，这是我哥的网址，我只能提供这么多了啊。想那么多干嘛？我不就问问吗？不要，不要，我撕了啊。陶局啊，我得跟你说啊，我哥这个人呢是个工作狂，他把他的心思啊全都扑在他的事业上了，你得有思想准备啊。涛哥，你今天来找我是？随良，你也别太紧张，我们只是随便聊聊天。嗯，你跟我妹妹的事呢，家里有不同的意见，这样僵下去对谁都不好。这不我正好回来吗？我想听听你的意思。嗯，你们家反对我和梅林，我很理解。是因为我当初做了对不起梅林的事儿，是我伤害了他，但是我愿意弥补。对，是这个意思。随良，我也请你能够理解，婚姻大事作为家里人我们都非常重视。今天你能来找我，我很高兴。要不我说两句。我随亮不是一个没有自知之明的人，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要攀什么高枝儿，但是我就是喜欢梅林，不管我能不能配得上她，我也喜欢她，不管她是不是喜欢秋离，我也喜欢她，我愿意帮她，我愿意跟她在一起，就这么简单。不过后来我把这个事情复杂化了。这个你不用说，我都知道。我呢也算是个读过书的人，但还不至于那么愚夫，很多事情呢我都能够理解。大哥，其实两个人谈恋爱应该是天经地义的，对不对？我可以毫无愧疚地告诉你，自从我答应梅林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不自卑了。恋爱让我变得很自信，我应该感谢梅林。其实他这个人活得非常坦诚，他同时也感染了我。我相信别人能做到的事情我随亮一样能做到，只要我能够跟他在一起，我一定竭尽全力让他幸福。随亮，我谢谢你今天跟我说了那么多，但是我还想问你一句，你对今后的生活有什么准备吗？如果你们发生什么问题，比如说你们相互厌倦了，那该怎么办？
大哥，其实这个问题地球人都能碰到，对吧？是哪儿啊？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呀？这就是我们新家呀。真的，新家？我在去北大荒之前就把它租下来了。你看，多宽敞，多好，哥，喜欢吗？那我们住在外边，家里人能同意吗？嗨，这有什么同意不同意的？反正我都已经决定了。要照我妈的性格呢，一定希望我们跟他们住在一块儿。可你想，现在有几个年轻人是跟爸妈住一块儿的？我们当然得营造自己的小天地了，这对不对？你说的都有道理。不会好好说话、啊。咱们定个日子，啊？什么日子？咱结婚的日子呀。谁说要跟你结婚了？哎，你这玩笑开大了啊！我们家、你们家都知道咱俩要结婚，你要不接的话，你回家跟你妈闹什么？我跟。我昨天想接，我今天不想接了，可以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想甩了我？不行吗？行。行。哎！快说，咱俩结不结婚了？你放开我！你快定个日子，快！你先放开我，我跟你说，不放就在这儿说。如果不结婚了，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，直接就将就了，在这小食堂里边殉情吧。哎，这地儿不错呀，来。哎呀，你有病吧你？快！哎呀，我说你们两个真是死脑筋。我的意思是我们两个先在一起过，要是不行的话，那就拉倒呗，总比这些结了婚又离婚的要好得多吧。妈妈就是死脑筋了，我不同意啊。反正我就通知你们一声，同意得同意，不同意得同意。你敢？哎呀，又怎么了？我又没做什么大逆不道的事情了。你倒是表个态呀！儿孙自有儿孙福，管那么多干嘛呀？下面有请我们的新郎新娘入场。Thank you.
随良，我已经决定了，我明天就搬到你那儿去。好，下面请我们的新人一拜天地。甚至有些纯真的那种对爱情的渴望，而你要唱的是另外一个。喝那么多酒，赶紧喝点水吧。快！哎呀，水。我这不是在做梦吗？快醒醒吧！别做梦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最遗憾的就是两个最重要的人不在，妈妈和姥姥。你说，他们俩要是坐在那儿，我们给他们鞠躬，他们该有多高兴啊！我回来的时候，妈妈跟我说，今天她会跟姥姥在那边祝福我们的。说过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过日子，这样他们就会高兴了。哎，今天是燕儿和秋离的大喜日子，嗯，咱们喝两盅，喝两盅。我的燕儿啊，成家了，保佑他呀，人丁兴旺。来来，碰一杯，碰一杯，干了，干干，周一口。妈，嗯，妈，你别难过了，高兴，高兴，我也高兴了。嗯，咱们再喝两盅，再喝一杯。祝他们甜甜蜜蜜，恩恩爱爱，好，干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再也不用这边牵挂着那边牵挂着了。每天下了班就能在一起了，做梦还能在一起呢。我觉得自己好幸福哦。幸福的日子从今天起才刚刚开始。秋离，你想让我做什么样的妻子啊？让你做永远不老、永远青春、扎着个马尾辫。你这要的哪是妻子啊，分明就是件摆设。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才没有呢，我多牛啊，再喝一桶我都没问题。你就吹吧。哎，你看今晚我爸妈多高兴啊，啊，就跟他俩结婚似的。你怎么胡说八道啊？哪有自己儿子结婚爸妈不高兴的？宝宝呀，今天你特别高兴吧？当然高兴了。
建国，小燕这一身打扮还挺漂亮的。本来嘛，小燕清清秀秀的，你呀，哎，总算是一桩大事了了。这不住家里就不住呗，今天婚礼能办成这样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哎，总算是让我风光了一回。我看你有一会儿啊，眼泪都快出来了你。那当然了，儿子结婚，当妈的心里啊，总是会有一点难过。往后啊，他们就该过他们的小日子了。是啊，哎，建国，啊，你今天可是喝了不少啊。哎，儿子的喜酒嘛，我能不多喝吗？啊，高兴。高兴啊，就是一个高兴。哎呀，接下来啊，我就等着抱孙子了。今天啊，什么都好，唯一遗憾的就是英子和姥姥没能参加婚礼。是啊，如果他们俩人来了，那就更好了啊。燕儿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我想，咱俩先不要孩子，成吗？为什么？你看啊，你在杭州刚落下脚，工作还不稳定。我呢，耽误你事儿又多，现在市场也不容易做，所以我怕分散精力，咱先不要孩子。行，你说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再说了，哎，你看啊，现在年轻人都不爱要孩子。好多还想做丁克夫妇呢，那不行，我不要做什么丁克夫妇，我喜欢孩子。急什么呀？你好，跟你开玩笑的，逗你的。你是女人，怎么可以剥夺你做母亲的权利呢？只是啊，你得等到时机成熟才行。看见桌上的喜糖了吗？我和随亮结婚了，别忘吃啊。梅林，你真要跟随亮结婚了？桂花开了，月亮圆了，你也成我媳妇儿。你说，咱俩能走到一块儿？说呢？那太难，我们可是经历了千山万水啊。我差一点就放弃了。那怎么行？就算绑，我要把你给绑回来。你知道李笑是怎么说我的吗？他说，你这脾气，搁在战场上你就是英雄，在深山里你就是土匪。我关心的是你在家里能不能成为一个好老公？你不相信我？我相信。我不知道北大荒离这里有多远，但我觉得，当我靠近他的时候，他是那么遥不可及；而当我离开的时候，他却触手可得。这么深奥，我可听不懂。我说的是你呀，说我就说我呗，说什么北大荒啊。Thank you.
几世缘，换来今生孤眠。万缕情丝不间断，叹飘来荡去的情感，盼无力不及到永远。那两张红色契约的欢乐，不要变色，让时间的恋人偕老白头。爱你就是我的唯一，直到我们匆匆老去，擦去泪滴，用心刻下真情的专利。爱你在千年轮回里，我们继续相偎相依，深深抱紧现在，加倍珍惜。